What is going on here? 为什么空气里面有这么多不同的颜色呢 ？Is that a 彩虹 ？No! It's a 飞机。China International Aviation and Aerospace Exhibition。一个新视频跟我，今天我在第14届中国的航展 China Air Show 看到我这边的飞机飞，然后就我的天哪，怎么那么帅？今天我们去看一下 ，Let's get it。Oh my god！ 我告诉你们，如果你在真实的生活突然间就是看一个飞机起飞，还是那种军队的那种飞机，疯了！刚才一个大的那种上去30秒，啪，3000米，这边感觉是那种成年人的游乐场。你小的时候每次都拿着那个小的飞机，哇，好帅！然后你突然看到真实的，我靠，好大！你看这个。多帅啊！这个能埋下来吗？把这个放到我客厅应该不太行吧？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全都是无人机哦，跟我们平时看到的无人机就不一样喽。看了这么多飞机，这边还有华为。说实话，华为最近出了一个新车，我作为一个德国人，汽车还挺感兴趣的，就想问一下，你们车子挺帅的。可以上车去感受体验一下。我们上车很高端的，你不觉得吗？这个颜色还挺好看的。我们这个呢，满油满电能跑1200公里的续航。那你们的汽车也能跟你们其他的产品互动吗？可以。华为有手表，有手机，什么都有。对，这个是可以的。您看我手上戴的这个手表，都已经看到那个车子在你手表上面。对，您看一下，我们这里的话呢，是可以下载一个这样的一个 AITO 的 APP。因为我们这个车是叫 AITO 嘛，对。这里的话就可以进行一个锁车、车窗，包括打开空调都可以。您手机直接放在上面就可以充电了，对，而且我们这个是40瓦的无线快充，您可以看到已经在充电了。就是现在突然间在中国有这么多汽车，华为也有，然后我觉得它里面真的长得很帅，每一个细节都做得很漂亮。总共6个人可以坐，就是感觉每一个人都坐得很舒服很大。现在有直升机的一个表演呢 ，Oh my god！ 我们要赶紧过去，这看起来好厉害，哇，好帅！不然的话，我直接拿那个华为，因为它有100倍变焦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拍得很准。哇，好帅，好帅 ！Oh my god！ 哇，这个真的厉害！100倍变焦果然不一样了，你们都看得很清楚。本来想拿我的相机来拍，但是没有那么近，还是拿那个华为。哇，那可以拍得很近。跟你们说，如果你特别有钱的话，你们就把你们的自行车换成一个直升机，好吗？如果你想从深圳的 CBD 到广州的 CBD， 没关系，你用这个直升机25分钟就到了，很快。也可以让我在他们里面知道一下厉不厉害。而且我跟你们说，你们看一下里面多么的豪华。这个是专门给人就坐的，然后从一个地方到另外一个地方。你们猜一下这个直升机多少钱？1.3到1.5亿。你们看这边这个飞机特别帅 ，Oh my god！ 然后前面还有军队站着，太棒了。这个算是入门。哎，我的天哪，这个究竟多快啊！你看我们这边不只有那种直升机啊，或者那种很快的那种飞机，也有那种运输机。这个是中国自己研制的一个运输机，物资人员什么都可以运输，好帅呀！国际航班就飞这个。还有坦克在旁边，我们也看一下。你看这些坦克、直升机，就是把这些坦克就运过到别的地方了，太帅了！大的、中等的、小的。最后，我带你们看看我在航展看的大的飞机。欧丽，你说一下今天那个航展怎么样？你有什么想法呢？想跟我们分享什么呢？OK， 今天珠海的航展，我本来对这个话题不是特别感兴趣，到最终我到了这个地方，我看了那些直升机，我看了这些飞机，我觉得特别帅。亲自去看，跟在视频里面看，真的还不一样。航展
有点颠覆了我的三观。到最后我还要看了华为的新车，我觉得有想法还不错。所以如果你们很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收藏啊！那我们下一个再见。